Hello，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周更 UP 主 April， 欢迎来到4月名模的水彩频道。今天呢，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我手绘这只小小帆布包的过程。那如果感兴趣的话，就继续看下去吧。首先呢，我们需要把这张线稿转印到帆布包上。我使用的是复写纸。那如果你想知道具体的过程呢，可以到我的视频列表里面搜索转印线稿。除了使用复写纸以外呢，还有一些其他的方法可以进行转印。我的这张线稿来源呢，来自于日本插画师通口裕子的小猫咪线稿。那他之前有和 Gucci 的儿童时装系列合作，为 Gucci 设计了一些包包啊，还有衣服吧，还有一些袋子的图案。然后其中的这只小猫咪我觉得特别的可爱，我就将它临摹下来了。如果你想要得到我的这张临摹线稿的话呢，可以到我的动态里查看。接下来呢，就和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这次手绘过程中使用到的所有工具以及手绘的过程。那首先呢，就是我用的工具，大家可能最感兴趣的是这个帆布包。我的这个帆布包呢，是在某淘购买的，已经买了很长一段时间了。之前呢也有和大家分享过我的那个海淘经历嘛。这家店的名字叫做原本良场，我和这家店没有任何的关系哈，我只是告诉大家我买的这个牌子是什么。我觉得这家店里的包包款式蛮多的，就是大家可以去看一看。然后我当时在买它的时候呢，其实是想要买跟迪奥的那个 book bag， 就是那个小书包一样大小的包，因为我本来是想要画那个迪奥的白紫莲的，但是后面呢我又看到了 Gucci 的这个通口裕子的插画，我觉得还是这个更适合我，所以我就画了这只小猫咪。我觉得这个尺寸也是合适的哈。它的这个包包唯一的缺点呢，就是它是手拎的，不能够斜挎。其实我现在是有点后悔的，我觉得如果是斜挎的话，对于我来说应该是更方便的。那大家在选择的时候可以参考一下哈。然后这个包包我觉得挺好的，就是我选的是这个原本的这个颜色，那这个颜色呢正好就跟被捂住的耳朵的那只小猫咪的颜色是一样的。那么这样的话呢，我就不需要去涂这个猫咪的身体了。我觉得这一点特别好，因为那个小猫咪身上有很多的毛发来表现它身上那种毛茸茸的感觉，以及这只猫咪的立体感。所以如果我需要去给它的就这个毛发上色的话，可能我的这个立体感表现的不会那么好，就是因为这个线稿可能会被盖掉嘛，所以这一点蛮好的。其次呢，就是这个包包的做工，我觉得也是挺不错的。它里面的内衬啊，包括这个帆布本身的质量啊，在我画的时候没有特别明显的那种粗糙感。我知道在小红书上是很流行用 MUJI 无印良品的那个包包去画的，但是我有就是看到评论上写它比较粗糙，而且比较费笔，比较费颜料。我在画这个小猫咪的时候呢，没有这样的感受。接下来呢，就是我使用的这个笔，我使用的就是 Posca 的这个丙烯笔。相信大家，如果你经常看我视频，已经比较熟悉了。我在用到丙烯的时候，一般使用的就是这些了。然后我最近有集到更多的颜色，我那天就是好像半个月以前我去看那个 Officeworks 买到了红色，好像红色蛮抢手的。然后呢，就是这个大家都很熟悉的荷尔拜因的 Gouache。荷尔拜因的这管白色的挂饰已经陪伴我大概2年多了，然后20毫升还蛮抗用的。接下来呢，就是和大家展示一下这个绘画的过程。当你用这个 Posca 的笔给它描完边以后，就会涉及到上色。我只给大家展示就是2种上色的方法。那第一种上色呢，就是直接拿 Posca 去涂。比如说这个猫咪的脸庞，我就是首先拿这个白色去涂的。我涂到一半之后，我突然意识到，实在是太费劲了啊！因为它的这个脸也好，还有身体也好，都是大面积的这个白色。我最后呢是使用
荷尔拜因的那个白色的丙烯去画的。我觉得像这种大面积的就不太适合用这个 Posca， 你可以先用这个水彩笔的笔刷蘸取大量的这个颜料去给它涂一个大概，然后等到你抠到细节的时候，你再使用这个 Posca 去补色，我觉得这样会比较好。然后接下来呢，我给大家展示的是一个调色的过程。大家知道 Posca 的笔的这个颜色基本上是非常单一的，就它大概就10几20种颜色吧，和很多品牌的丙烯笔相比，颜色的选择就比较差一些。但是我觉得对我的影响不是很大，我觉得调色是很好玩的过程。那我使用的方法呢，就是把这个Posca 的笔挤到就是用按压的那种方式啊，就是上下按压的那种方式，把它挤到我调色盘上，然后进行一个混色。那大家在混色的过程中要注意，这个动作一定要快，手速一定要快，因为它干得很快。比如说我这个猫咪的耳朵，就是用它的粉色然后加白色调出来的，我觉得颜色非常的好看。调色方面没有什么问题。那接下来的步骤都是一样的，我就不再赘述了。如果喜欢我的视频，不要忘了点赞、转发、投币、关注我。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拜拜。